末日降临，全球仅投放3000万座安全屋，首个触碰门把手的人即刻绑定，获得生存权。有人绑定大型商超，坐拥无限冷气和冰饮，也有人绑定1平米的公共厕所。虽然空间小味道上头，但那里的瓷砖至少是凉的。而我开局就手握3座安全屋，今天的太阳格外的大，毒辣的离谱。可身为社畜的我，却还得赶去公司打8点的卡。滚滚热浪让我视线模糊，车胎在高温柏油路上发软打滑，转弯时连人带车重重摔在地上。弯腰扶车时，身后涌来的热浪差点把我烘干。正当我要按骂时，就见旁边一个瘦女孩突然直挺挺地栽倒，皮肤接触滚烫的地面时，滋滋声让人心惊。就在这时，电子声突然在耳边响起：末日游戏全球上线，太阳耀斑爆发，将在1小时后达到峰值，地表温度将突破70摄氏度。全球已降临3000万座属性不一的恒温安全屋，供大家体验。找到并进入安全屋的幸存者，可绑定安全屋，获得末日生存资格。我下意识觉得扯淡，70度足以烤熟活人，哪有安全的地方？可抬头看天，却是白花花一片刺眼的强光，空气都扭曲了。难道末日预言成真？我强撑着躲到附近背阴的屋檐下，提示出现得很突然，只有短短几秒，周围的人都是一脸茫然，不确定真假。不过我还是注意到，有几个人和我一样警惕地观察四周，想要找到所谓的安全屋。突然站在我面前不断擦汗的女人眼睛一亮，坚定地顶着烈日朝对面的建筑楼冲去。过路的阳光毒辣的能脱一层皮，这个时候离开显然有危险，但女人硬是靠着意志力撑了过去。我的目光紧紧锁在女人身上，看到她走到对面写字楼的玻璃前，一个金色的门把手突兀地镶嵌在反光的玻璃上，门把手上的鎏金很神秘，甚至隐隐散发着白色的寒气。对方摸上门把手的那一刻，脸上露出狂喜，随后就消失了。我猛地意识到真的有安全屋，如果这是全球性的灾难，整个蓝星共有100亿人口，3000万个安全屋远远不够，竞争者实在太多了，必须要趁着别人没有发现安全屋是门把手之前先找到。有了这心思后，我很快观察到对面枯黄的树干上似乎也有个微弱反光的门把手，我不再犹豫，立刻冲过去。不曾想旁边的男人利用体型优势突然将我狠狠撞到一边，我来不及呼痛，就看见那男人已冲到树前触摸把手，直接消失在我面前。我心里憋了一口气，但骂脏话也没用，不止我一个人意识到这温度的反常，得想办法找到规律，比其他人快一步才有生机。首先2个安全屋都带把手，那么门把手可能就是安全屋的标志。我观察四周，目光落在路中间镶嵌在沥青路面上的下水道井盖，一道青色微弱的光吸引了我的注意，井盖缝隙里似乎还在往外冒着丝丝凉气。会是安全屋吗？路上的热浪越来越大，空气烫得像蒸笼，柏油路面都要化了，根本没人愿意去路中间。我咬牙决定堵了，只是迈出一步都能感觉到鞋底发黏，迎着热浪而上阻力势必会很大，可能不等我摸到门把手就会中暑晕倒，而且还可能被别人发现。打定主意后，我迎着烈日往前走，余光瞥见身后不远处的把手，突然肩膀上搭下一只粗壮的手。小姐姐，你是不是看见安全屋了？我眼神不太好使，要是发现了说一声，咱俩一起去。这个男人身高1.92米，又高又壮，浑身散发着热气。哥，我也不确定，不过我可能是看错了。男人却不相信，他利用自己的力量优势走在我前面，同时观察我的动作，坚信自己一定会比我先找到安全屋。却不想就在这时，热浪陡然增强，烤得众人连连往后退了几步。就是这个时候，我见状一个翻身，假装不经意被热浪烤晕，身体发软偏向公路，又因为站立不稳而摔在地上滚动。众人吓了一跳，很想跟上去，奈何我滚到了路中间烫得冒烟的地方，看起来实在吓人。不远处一辆摇摇晃晃的公交车朝着我驶了过来，车轮因为高温甚至有些变形，众人吓得睁大双眼。人群中隐隐传来一道呼喊我的声音，公交车司机也吓得踩下刹车，然而刹车片因为过热发出尖锐的嘶鸣，下一刻就见我狼狈地在地面上消失。恭喜你，你已进入安全屋，在安全屋中待满1个小时，将绑定安全屋。若在此期间离开，绑定时间将会刷新，安全屋将为其他幸存者敞开。距离太阳耀斑灾难峰值来临时间36分钟28秒，地窖里黑灯瞎火的，什么也看不见，但一股久违的凉爽感瞬间包裹了全身。我长舒一口气，好在我上班的时候背了个包，我开始查看自己的包里有什么：一台笔记本、湿纸巾、1瓶救命的矿泉水、2个卤蛋、2个月饼，还有1瓶昨天没来得及喝的牛奶、大容量的充电宝以及半包小面包。背包里的手机滴滴地发来消息，没想到这安全屋里还有信号。消息来自公司群内，管理艾特所有员工今天正常上班，打卡照常，迟到的扣全勤。我顿时感觉无语，这傻缺该不会还觉得这只是普通的升温吧？立刻有同事说，今天太阳太毒了，我电瓶车车胎都晒爆了，能不能迟打卡1个小时？对，迟到半个小时也行，我快到公司了，但是这路上沥青化了，堵得厉害。如果你们提前半个小时出门，不就没这事儿了吗？我啧了一下，还能指望上司共情牛马的难处吗？正打算关掉手机，看到有人艾特自己。洛洛，我刚才看到你了，你在路面上忽然消失，是不是找到安全屋了？看了一眼说话的人是李国强，我直接不回关掉微信，打开手机电筒照亮安全屋，观察到屋子不大，高3米，占地10平米左右，没有灯光，墙壁摸上去冰冰凉凉的，看起来像是一个地下冰窖。唯一显眼的是正中间的墙上有个红色的操纵杆，我走过去查看操纵杆，上下左右4个方向，看起来像是可以移动，轻微用力操纵杆就被往前一拉，身体瞬间有倾斜感，很明显感觉像是整个地窖在地下往前移动了些许。
但因为我松开手，所以出现了急刹车般的状态。我立刻又扒拉了2下，砰的一声，不知道撞到什么，无法移动。抬起头才发现面前的墙壁上有一幅电子地图，地图上扫描着以地窖为圆心，方圆1000米以内的情况，稀稀拉拉的红点，红点绕不过去就会撞到。除此之外，旁边还有介绍灰色区域是土地，白色区域是中空区，蓝色区域是水域。这个安全屋只能在灰色区域部分行动，遇见蓝色和白色区域只能绕过。手机滴滴响，又有人艾特所有人，你们都找到安全屋了吗？我提前1个半小时来公司，在公司找到了一个。这个把公司当家的男人，这个时候都要卷上一卷，真是牛马不当自己是牛马，没救了。安全屋应该能进不少人，要不你放我们进去待一会，我也在公司上下找了没有安全屋。文哥，你到底在哪？不好吧，说是要在里面待1个小时才能绑定安全屋，我现在不能出来。多待几个也比一个人好。文哥，放我们进去，这外面太热了，简直可怕，我感觉我要熟了。傻缺，很明显这不是普通的升温，如果真的是末日到了，那获得恒温安全屋的幸存者就抢占了先机，谁会不眼红？我继续研究地窖，地窖上方有一个类似于通风口的地方，触摸后弹出提示信息：蓄冷时长23时33分12秒。这玩意虽然是安全屋，但也需要蓄能制冷。除此之外，地窖的出口在触摸后也弹出了提示：70度高温要搬，灾难即将来临。安全屋尚未绑定，是否确认离开？当然不。外面现在就是个烤箱。找完地窖的每一寸没有其他信息，我便坐下休息。就在此刻，安全屋的出口处传来剧烈的撞击声，似乎是有人在疯狂拍打滚烫的地面。紧接着电子音再次响起：高温灾难正式来临，本次灾难将持续8小时。在安全屋中的幸存者不会遭受任何灾难进行时所带来的负面影响。其他幸存者，请努力活下去。群里叽叽喳喳几百条消息，点开之前进的4字游戏群，里面有人开了群视频进行直播。我受不了了，好烫，救命啊！谁来救救我？视频里，那人躲在没有任何遮挡的广场上，皮肤已经被晒得通红起泡，甚至开始脱皮。1分钟，直播画面里的人就不动了，手机也因为高温过热而黑屏关机，看得我脊背冷汗直冒。群里说话的人瞬间少了许多。在大自然面前，人类的生命真的很脆弱。公司群中最后一句话是几分钟前俊峰发出的：不好意思，这个安全屋有点小，只能装下2个人。看着自己10平米大的冰窖安全屋，难道每个安全屋都不一样？只能装下2个人的安全屋是什么样的？桑拿房吗？这么看来，自己这个地窖似乎还不错，至少4面墙壁透着寒气，囤物资应该挺方便的。在其他群里看见有人躲进了地下超市逃过一劫，但入口处被一大堆被晒化变形的塑料和沥青堵着，热浪不断灌入，情况看起来不太妙。高温灾难不会瞬间杀死所有人，仍然有不少没有找到安全屋但躲在阴凉处苟延残喘的幸存者。正准备退出这个群，有人发出了一条关于安全屋的消息：我靠，我在地铁找到一个安全屋，居然是个厕所，不到2平米还有一个坐便马桶，提示我排泄物达到100可移动安全屋。你好歹有马桶，我也在厕所，但是蹲便，坐的地方都没有。关键我刚拉一半厕所变安全屋了，现在冲厕所的水都没有，热得要死，那味道简直了。我说什么了？那我运气是比你好，我的马桶没味道，水箱里还有水，而且瓷砖是凉的。水箱里的水是干净的，能喝吧？我一早上没来得及喝水，都要脱水了，渴死我了。什么？让我喝马桶里的水？我疯了，谁下得去这个嘴？等你要渴死的时候，尿都掺着喝。我看得不亦乐乎。这时，另一个人说道：我的是树屋，没有马桶，但是附赠特殊属性，说每天有概率收获1颗凉爽的果子。我回想当时找安全屋的时候，把手有金色、银色以及青色，看起来像是金银和青铜。难道这是区分不同等级的安全屋？高级安全屋还有额外资源。刚说完，群里就出现了第4个拥有安全屋的人。我的安全屋是图书馆，很大，大概有30-40平。书屋里还有饮水机和烤面包机，还有吃的和喝的。安全屋果然是分等级的，但缺点也很明显，那是全玻璃的图书馆。在现在的极热环境下，玻璃房简直就是个聚光的大烤箱，而且完全无法隐藏。在停滞期间，其他幸存者一眼就能发现，屏幕里确实是图书馆的玻璃书屋装修，外面还有一群人正在不断敲击滚烫的玻璃，看得出来这里已经不太安全。随着气温的持续升高，普通建筑物很快会变成蒸笼。外面的人想让他开门放他们进去蹭空调，一句话让群内有安全屋的玩家瞬间安静下来。我重新建个群，找到了安全屋的进群的审核条件是回答安全屋说明的最后一句话，这是要把拥有安全屋的和没有找到安全屋的幸存者彻底分化。贱人，找到安全屋了不起，炫耀个什么劲？书屋和玻璃书屋是吧？等着，老子要是不被晒死，找到你肯定弄死你。隔着屏幕都感受到对方的怒气，下一刻洛洛阿狸退群，紧接着几个拥有安全屋的全都退了群，还有一个没说话的也跟着退了群。不知道是不是加了新的小群。就在这时，耳边传来提示声：恭喜您成功绑定第6883649号1级安全屋。接下来，小豆将为您介绍安全屋的使用规则，请认真倾听。每个安全屋的属性不同，优缺点也不同。您的安全屋属性为低温地窖，您可以认真体验后给予末世游戏反馈，我们也会努力升级，做出更好的优化方案。幸存者死后，安全屋将恢复为无绑定状态，或由击杀者获取，请您注意自己的安全。最后，在安全屋内呼叫小豆，可唤醒安全屋系统，说出指令，打开信息，可打开安全屋详细面板。小豆，打开信息。信息很简短，没什么有用的信息，但可以看见蓄冷时长。我没有选择加入洛洛阿狸的群，
虽然说进入的幸存者确实都有安全屋，表面上看起来没问题，大家都有也就不会起争夺的心思。但如果有其他人想帮助没有安全屋的幸存者获得安全屋，那岂不是也很危险？从包里吃掉2个卤蛋，喝了1瓶牛奶，不对，既然有这个所谓的安全屋存在，那8个小时后会不会出现别的灾难？不行，我不能坐以待毙。地窖是可以移动的，我得做点什么。想起刚才那个躲进了地下超市的幸存者，超市都会补货，特别是大型超市几乎都有地下仓库，地下本来就比地上凉快，也不知道能不能控制地窖找到超市的地下仓库。摸出手机，打开地图，将定位定在了这座城市中最大的生活超市。确认方向后，我再次握住操纵柄。过了30多分钟，我终于熟练地掌握了操纵技巧，可以顺滑地操纵地窖躲开那些障碍物以及无法驶入的区域，同时不断探头确认地面情况。目前安全屋外地表温度达到75度，处于灾难加剧状态，热浪大到无法开门。没一会我就将地窖停在了超市的地下仓库区。作为整座城市最大最全的生活超市，开门时间是从早上10点到晚上12点。今早的高温差不多是从8点开始，所以现在这家超市应该没有什么工作人员。触摸出口果然弹出提示，出口方圆50米内无其他幸存者，你已离开安全屋地窖，安全屋在你离开后无法携带移动，请记住安全屋的入口位置。同时，安全屋物资通道将以冰霜纹身形式储存在您的左手掌心，左手掌心触碰的物资可将物资收入安全屋中，自然资源最高可占用安全屋80%的空间，请勿超过。我立刻挨个查看货架，发现所有的食物类都显示为自然资源，时效只有7天。看来在高温下，普通食物哪怕放进安全屋也难以长期保存。这个信息打消了我大量囤粮的冲动，决定囤日用品水和消耗性电器。路过内衣内裤区时，注意到拐角有一抹白光在阴影里闪动，电子提示音响起，检测到您是在末世中第一个打开百宝箱的幸存者，触发宝箱彩蛋。以后您在末世中找到每个宝箱都将获得双倍奖励。这宝箱开出的食物既然没有时效限制，且自然资源占用空间有属性限制，而宝箱内的资源占用的是安全屋仓库，还可以叠加，所以真正要储存的物资是宝箱里的末世物资。我立刻行动起来，在巨大的地下仓库逛得险些迷了路。只是没想到地窖空间被塞到了80%，也没找到第2个宝箱。看来宝箱并不是那么好找的。目前安全屋绑定数已达到50%。小豆为大家开启了安全屋幸存者交流中心，发布指令可进入交流中心进行交流以及物资交换。末日宝箱已降临蓝星，仅有绑定了安全屋的幸存者能够看见。宝箱中携带末日游戏的游戏资源，无时效且具有特殊属性。第一个开启不同颜色宝箱的幸存者还能触发特殊彩蛋。本次高温耀斑灾难将持续7天，请诸位幸存者努力活下去。打开幸存者交流中心，有人已经在上面发言，但都是热死了。水有水，外面变成烤箱了。这类无聊发言，点开对方的昵称可进行私下交流和交易。物品旁边有交易说明，需要双方查看交易货物，点击确认后才能交换成功。我看交流中心上没什么有用的信息就关掉了。看来我要趁着其他人都蜷缩在安全屋里不敢动的时候，多找点物资和宝箱了。花了2个小时，在4个出口几乎被融化的卷帘门堵死的地下停车场找到了6个白宝箱。白色宝箱无一例外都是食物和水，开启宝箱的那一颗箱子里的物资就会变成双倍。要不是找了2个小时都只找到白宝箱，我差一点都要觉得这个世界上只有白宝箱了。好在第4个地下车库中发现了一个不一样的红色宝箱，打开里面放了一把消防斧，却并没有触发彩蛋，但也不奇怪，毕竟时间已经过去那么久，肯定也有幸存者想要囤物资防身。将消防斧握在手中后，停在我不远处的玛莎拉蒂头上，也多出了一行信息。这辆汽车的车漆看起来似乎有些不一样，或许可以攻击看看，说不定会出现点什么。我立刻握住斧头朝着车劈了下去。原本以为以我的力气，即便是使用斧头在汽车上也砍不了多深，却没想到在这把斧头面前，汽车脆弱的像是纸壳一样，一劈就坏。第3斧下去，汽车直接变成铁粉消失，地上出现一个紫色的宝箱。我脸色一喜，立刻打开，里面出现一张紫色卷轴，立即使用。卷轴化作隔热板、制冷剂2种物资，这俩又是哪来的？高温耀斑已回落，恭喜诸位幸存者存活。接下来的4个小时为绝对安全的夜间降温时段，诸位幸存者可外出寻找物资。看时间正好是下午4点整，也就是说绝对安全的时段会持续到晚上8点。那8点后会发生什么？太阳会再次升起吗？还是会有别的灾难？目前我地窖里的物资已经装满，我开了7个白宝箱，但宝箱里的水和食物并不相同。现在有6瓶冰镇矿泉水、2瓶白桃汽水、2瓶冰牛奶以及4瓶可乐。食物除了巧克力棒、薯片、巧克力蛋糕等，只有同类型的食物和水才能叠加，除此之外都会被分开占用仓库格子。在仓库格子满的情况下，安全屋的资源通道是无法使用的，找到宝箱也拿不走，必须得把仓库容量清理出来。我想了想，打开了幸存者交流中心，扫了一眼，竟然大部分都是求武器的。看来是他们都知道了，拿到武器才能看见特殊物资的提示。只有那个换氧气瓶的让我很感兴趣，弹幕刷得很快，怕错过这个消息。我点开734号屋主的信息私聊，
你需要解暑药和冰水吗？自然资源食物时效只有7天，但在地窖里能存得住。如果是自然资源，我需要兑换7天量的冰水和食物。你现在把氧气瓶拿出来换，是因为这玩意儿在陆地上根本用不了吧？用不了的东西还要换7天份的生存物资，没有人会愿意。但你找我换，不也是因为你需要降温吗？既然是你需要的，自然要付出点代价。虽然我确实想要氧气瓶，毕竟如果高温持续导致水源蒸发或者水体沸腾，深潜到水底或许是避暑的一个方向。这个时候别说末世物资，就算是自然物资也会有人想要。所以我也不着急，继续找下一个有缘玩家。终于找到一个改了名字的屋主，任意信息换食物和水，不重复，但不保证未知信息。茫茫的初始名字中，只有这个名字别具一格。自然资源可以吗？冰镇的保质期只有7天。当然可以，只要是凉的就行。但我不能保证我提供你的信息是你知道的，所以需要你自己提前告诉我。如果没有提前告知，那么信息输出的那一刻就算成交。那就先由我提问，你来回答。一个问题答案就算信息，至于是对的还是错的，我自己来判断。白色宝箱里装的是食物，红色宝箱装的是武器，紫色宝箱装的是道具。有人想要用一个没开过的蓝色宝箱换我7天的自然食物资源，但我不知道蓝色宝箱里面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蓝色宝箱我确实没见过，但盲猜有这个颜色。我没见过紫色宝箱，我只知道白色宝箱是食物，红色宝箱是武器，蓝色宝箱是道具，绿色宝箱是植物。蓝色宝箱里开出的道具完全看脸，可能对你有用，也可能对你没用。如果你的自然资源很多，可以试试。至于紫色宝箱，其实是图纸，那氧气瓶10有8、9是蓝色宝箱开出来的。这个人解释得很详细，也给出了合理的建议。那关于安全屋信息，你知道什么？关于安全屋的类别有哪些？比如我目前知道有植物类、座架类、建筑类等等。有动物类，在动物身上，比如骆驼、北极熊、乌龟。动物类安全屋，那动物会热死吗？应该所有类别的安全屋都有类似于驱动性的装置需求和限制，比如座架类的驱动装置是汽油，动物类驱动性是动物口粮，植物类应该是需要水或者肥料什么的，具体我也不太清楚，因为每座安全屋的特性都不同。这个回答确实很靠谱，我以为对方回答完了，没想到对方又发来一长串的信息。比如太阳花安全屋白天能移动，晚上不能移动。树屋可以移动，但是按照每天树根生长的距离，今天可以移动100米，明天也只能移动100米这样。所以关于动物屋会不会死，我也无法给你准确的答案。我算了算，对方告知了有蓝色和绿色的宝箱，这算一条信息；有动物安全屋以及安全屋续航要求，这其实是2条信息。其中还有包括太阳花安全屋树屋这种特殊的移动方法，这算得上是2条信息。所以对方给出的回答详细且多，诚意很足。上面的答案给你算5份食物，食物单位按照百宝箱内的标配给，1瓶冰水加1份食物。说完之后，我送了5瓶还没化冻的水加5袋巧克力派过去。老板，你那边是不是有足够的私人食物资源？我想跟你长期合作，我获得的信息告诉你，然后你给我的食物分量能不能多一些？老实说，宝箱里的食物资源太少了，根本吃不饱。我觉得这就不算是一餐的分量。这么看来，对方可能是一名男性且很缺食物。既然这样，那主动权就在自己手里。可以，但是我不能确认你给出的信息是不是我已经知道的，所以得先由你提供信息，然后我来判定。如果确实是我不知道的信息，那我就给你提供1份食物。可以，老板大气。我是真不想说我在国外的沙漠自驾游，车抛锚的时候出的这事，太阳出来的时候差点被烤干，设备都没了。但好在人没事，还找到了一只骆驼安全屋，躲在骆驼的驼峰里，骆驼就乱走。幸存者无法控制它要去哪个地方，所以现在我也不知道我在哪，并且我没有食物来源，要在沙漠找宝箱很困难。高温要搬来临，并不是所有人都在有资源的地方，或许我手里的自然资源也同样重要。宝箱不是最容易找的吗？不知道，我在沙漠中只找到了4个宝箱，但是就1个白宝箱，3个红宝箱，其他宝箱的信息是和别人打听的。高温灾难时找的，那时不是最热的时候吗？这你就不知道，地表温度虽高，但是地下反而是凉爽的。你在地窖里可以躲避高温，我这沙漠虽然热，但可能有地下遗迹，所以我能找。我反应过来，所以我是吃了地窖无法看见外面情况的亏。交流中心有很多人要红宝箱，你应该能换不少物资，怎么不拿去换？关于武器的信息要交换吗？但是这个信息我需要你告诉我一个我不知道的信息，只能用信息交换的信息，那肯定是很重要的信息。关于紫色宝箱的获取方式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我送过去1份水和食物，结清了前面2个问题回答的报酬，才进行下一个信息的交换。不知道，那就你先说吧。你第一次同时拥有3把1级武器进入安全屋系统，就会提示你3把1级武器可以合成1把2级武器，但是合成武器需要武器台。目前我并不知道武器台是什么。既然是这样，我眸光一闪，这个信息很重要，甚至可以拆分成2点：低级武器可以合成高级武器，说明武器有等级之分，高等武器的存在就一定有需要高等武器的地方。其次就是3比1的合成比例，1级武器可以合成2级武器，安全屋显示也为1级，有没有可能也是可以合成的？地图上那些不能穿透的红点有没有可能是被绑定的安全屋？该你了，你的信息是什么？紫色宝箱开出的是图纸，获得途径是我拿到武器后就能看见附近的车辆上出现特殊信息，攻击车辆后出现紫色宝箱，图纸是武器台和特殊安全屋相关。交换信息后，我腾出来的仓库位置足够把里面的末世资源取出来放到一边，准备出去找物资。这次我不打算现场开箱，而是直接收走箱子，操控着操纵杆找寻那些不动的红点。但是很显然，现在那些红点大部分都已经被找到了。我要再想找未绑定的安全屋概率很低，而且未绑定的安全屋需要进去待1个小时才能够绑定。突然听到砰的一声，似乎遇见阻碍，操纵杆无法再继续往前。前方是蓝色的水域，但我在地窖的电子地图水域中扫描到了一个红色的点，也就是说这江上有座安全屋。我立刻离开地窖出去查看，刚一离开，面前的景象就让我彻底愣住了。地窖所停的江边曾是这座城市最有名的景点，可现在美丽的景色不复存在。远远望去，高楼大厦多已在这个超级烤箱中变得扭曲，玻璃幕墙大片碎裂。在江边，河床裸露了一大半，剩下的水浑浊不堪，冒着热气。我不由得往前走了2步，
就看见干涸的河床上躺着几具干尸般的尸体，皮肤呈焦炭状，显然是被活活热死脱水而亡的。我强制让自己冷静下来，根据地图显示，这江上还有一个红色的点，应该是没有被绑定的安全屋。细心地观察江面，注意到江中心有一条带棚的异样小渔船。70度极热来临，正常情况下，这样木头做的小渔船早就应该因为干燥而开裂甚至自燃，可现在它却好好的浮在冒着热气的水面上，甚至船身周围的水面并没有沸腾。走近一看，船身上果然有个把手，还是银色的，在阳光余晖下散发着冷冽的光。我不再迟疑，小渔船距离江边有3米左右的距离，我忍着水温的不适，下水朝着小渔船游过去。触碰船身把手的那一刻，一股透心凉的寒意瞬间袭来，我整个人湿漉漉地出现在小渔船中。恭喜您，您已进入安全屋，在安全屋中待满1个小时，可绑定此安全屋。若在此期间离开，绑定时间将会刷新，安全屋将为其他幸存者敞开。船舱里弥漫着一股淡淡的鱼腥味，空间比地窖还要小，大概只有5-6平米，连直起腰都困难，只能蜷缩着坐着。但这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里面竟然比地窖还要凉快。船舱中间放着一个老式的制冰机，正发出轻微的嗡嗡声，出冰口挂着几颗晶莹剔透的碎冰。透过船舱的缝隙往外看，岸边隐约有人影晃动。快看，江中心有艘船！妈的，这么热的天，那船怎么没着火？肯定有问题，说不定是安全屋，游过去抢了它。岸边的幸存者显然也发现了这艘异样的小渔船，有人试图下水，但刚一脚踩进滚烫的江水里就惨叫着缩了回去。我心里虽然紧张，但看着那些人望而却步的样子，多少松了口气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这1个小时简直比1年还漫长。我死死盯着手机倒计时，手里紧紧握着那把从红色宝箱里开出来的消防斧。如果真有人不要命游过来，我绝对不会手软。终于，电子音如天籁般响起。恭喜您成功绑定第79221号1级安全屋制冰渔船。该安全屋具备水上航行能力，并附带自动制冰属性，每小时可产出食用冰块2000克。请幸存者自行探索更多功能。制冰，在地窖里我虽然能享受恒温，但那是被动的凉爽，而有了这艘船，我就拥有了制造冷源的主动权。在这极热地狱里，冰块就是硬通货，价值甚至超过黄金和食物。紧接着又一道提示弹出，检测到您已绑定2座安全屋，是否将当前安全屋收纳？收纳后，安全屋将以纹身形式储存在您的右手掌心，随时可以召唤释放。注意，释放安全屋需要足够的空地或水域，且安全屋内部不能有其他生物。我毫不犹豫选择了是。下一秒，身下的小渔船化作一道荧光消失，我整个人扑通一声掉进了温热的江水里。我抬起右手，掌心果然多了一个精致的小渔船纹身，散发着丝丝凉意。左手地窖，右手渔船，我心里那个大胆的猜想越发清晰。3把1级武器可以合成1把2级武器。那3个1级安全屋呢？如果我能找到第3个安全屋，是不是就能合成一个更高级的庇护所？想到这里，我奋力游回岸边。上岸后，我不敢停留。刚才那些盯着渔船的人虽然没敢下水，但肯定还在附近徘徊。我利用干枯的芦苇丛遮挡身形，快速朝着地窖的位置移动。此时距离晚上8点还有2个小时。虽然现在是所谓的绝对安全期，但天色已经开始变得昏黄，一种沉闷的压抑感笼罩在心头。太阳虽然下山了，但地表的余热依然惊人，空气像是一团粘稠的胶水，让人呼吸困难。回到地窖附近，确认周围没人后，我立刻召唤出地窖钻了进去。回到熟悉的地下冰窖，那股踏实感才重新回来。我把右手纹身里的制冰渔船释放出来，系统提示可以在虚拟空间查看属性。我发现即便是在收纳状态，那台制冰机依然在工作，产出的冰块会自动存入渔船自带的小仓库里，简直完美。吃了点东西补充体力，我再次打开电子地图。既然有了合成的野心，我就不能满足于现状。现在的地窖是1级，渔船也是1级，想要验证猜想，必须找到第3个。地图上以地窖为圆心的扫描范围内，大部分红点都已经消失，剩下的几个红点都在移动，显然是有主的。就在我准备扩大搜索范围时，地图边缘突然闪过一个微弱的金色光点。金色，之前看到的门把手大多是银色或者青铜色，唯一的金色把手被那个女人抢走了。难道这是个稀有的1级安全屋？我犹豫了一下。公园在平时是休闲的好去处，但在极热末世，那里植被枯死，没有任何遮挡物，是最危险的暴晒区。但也正因为如此，那里的人可能最少。富贵险中求，我咬牙操纵地窖朝着公园的方向移动。地窖在地下穿行，避开了地面的废墟和人群。半小时后，我到达了公园边缘。透过潜望镜往外看，公园里一片死寂，曾经的草坪现在只剩下焦黑的土地，人工湖也干得底朝天。而在人工湖中心的一座假山上，赫然镶嵌着一个金色的把手。那假山造型奇特，像是个巨大的乌龟壳。我心头一跳，动物类安全屋还是特殊的岩石类？确认周围没人后，我再次离开地窖，握着消防斧，顶着闷热的空气冲向假山。就在我手即将触碰到那个金色把手时，身后突然传来一道破风声，一支弩箭擦着我的脸颊飞过，钉在假山的石头上，箭尾还在嗡嗡颤抖。那是老子看上的东西，滚开！一个阴狠的声音从假山背面的阴影里传来。我猛地回头，只见一个穿着迷彩背心、满身是汗的男人，正举着一把手弩对着我。他皮肤黝黑，眼神凶狠，手臂上有着明显的烧伤痕迹，显然是个狠角色。而且他手里拿着的那个手弩泛着红光，那是红色宝箱里开出来的武器。把手举起来，那是我的安全屋。男人舔了舔干裂的嘴唇，还有你的包，
也留下，也是拥有武器的资深玩家。我有2座安全屋傍身，还有满背包的物资，真要拼命，谁死还不一定。这上面写你名字了吗？我冷冷地看着他，握紧了手中的斧头，左手悄悄摸向了口袋里的防狼喷雾，那是还没来得及放进仓库的自然资源，没写名字，但写了你的死期。男人狞笑一声，扣动了扳机。就在这一瞬间，我做出了一个极其大胆的决定，我没有躲避，而是猛地向前扑去，一把抓住了那个金色的门把手。只要进入安全屋，哪怕只有1秒，我也能利用系统的无敌判定。你找死！男人的怒吼声在耳边炸响，但下一秒，我的身影已经在空气中扭曲消失。恭喜您，您已进入安全屋。电子音响起的同时，我感觉整个人像是掉进了一个巨大的缓慢移动的空间里。还没等我看清周围的环境，系统提示音再次传来，这次的声音竟然带了一丝急促。检测到宿主已集齐陆地类、地窖、水域类渔船、生物类巨龟3类1级安全屋，触发隐藏合成公式，是否立即进行3合1升级？警告：升级过程将引发剧烈能量波动，可能吸引周围1公里内的所有幸存者，请宿主做好防御准备。我愣住了，真的能合成，而且还是全地形覆盖的合成。但后半句的警告让我头皮发麻。吸引周围1公里的幸存者，那岂不是告诉所有人这里有个超级大肥羊，快来抢啊！而在外面，那个手持红弩手弩的男人还在守株待兔。现在我脑子进水了才会选示，外面那个拿红弩手弩的男人正虎视眈眈。一旦升级引发动静，把他引来是小事，要是把周围1公里的其他幸存者都招来，我这就是在给自己挖坟。暂不合成，我果断拒绝了系统的提议。电子音沉寂下去，那股令人心悸的能量波动感也随之消失。我这才来得及打量着第3座安全屋。和地窖的阴冷渔船的潮湿不同，这只巨龟内部是一个干燥的石室，空间呈椭圆形，大概8平米左右，墙壁是某种类似岩石的生物角质层，摸上去温温的，虽然不像地窖那么凉快，但隔热效果极好，完全隔绝了外面的酷热。最奇特的是，屋子正中央有一个石台，上面刻着一行字：岩甲巨龟拥有极强的物理防御力，当前状态休眠，唤醒需投喂高热量食物，目前进度0卡路里，上限500卡路里。果然是生物类安全屋。就在这时，外面传来了沉闷的敲击声，那个男人在砸门，当然从外面看，他应该是在砸假山的石头。臭娘们，我知道你在里面。男人的声音隔着厚厚的龟壳传进来。这乌龟可挺硬啊，但我有的是时间，现在是降温期，等明天太阳一出来，这石头晒透了，我看你在里面会不会变成焖炉烤鸭。他倒是很懂行，知道攻破不了安全屋的防御，就想利用环境逼我出来。如果是一般的幸存者，面对这种手势行为可能真的会绝望。但我看了看石台上的提示，又看了看自己背包里的巧克力棒，500卡路里，1根士力架或者2个卤蛋就够了。我毫不犹豫地拨开1根巧克力棒，放在了石台上。神奇的一幕发生了，巧克力棒接触石台的瞬间就像融化了一样渗入石头里，下一秒整个石室微微震动了一下，一声低沉的闷哼回荡在空间里。岩甲巨龟已唤醒，当前保湿度10%，请操控方向。石台上浮现出一个简易的方向盘投影，我握住方向盘，嘴角勾起一抹冷意。那个男人以为我是瓮中之鳖，却不知道我开的是一辆重型坦克。此时假山外，王强抹了一把脸上的汗，手里端着手弩，死死盯着那个金色的门把手。他很有耐心，作为一名屠宰场工人，他最擅长的就是等待猎物露出破绽。这个女人身上有大秘密，他亲眼看见她凭空变没了，而且那个背包鼓鼓囊囊的，绝对有不少物资，等明天一早，老子就拿水泥把这缝隙封死，看你出不出来。王强恶毒地想着，正准备找块石头坐下休息，突然脚下的地面剧烈晃动起来，地震了！王强一惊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面前那座巨大的假山竟然动了，原本死寂的岩石发出令人牙酸的摩擦声，假山底部的泥土翻涌，4条粗壮的岩石巨腿猛地从地下拔出，带起一片焦黑的尘土。卧槽，活的！王强吓得魂飞魄散，连滚带爬地往后退。但这只巨龟虽然看着笨重，动作却意外的生猛。我通过石室内的全景视野看清了男人的位置，猛地一打方向盘，巨龟庞大的身躯直接撞断了公园里干枯的景观树，朝着王强碾压过去。王强手里的手弩虽然是红弩，但弩箭叮的一声弹飞在龟壳上，连个白印都没留下。别过来，我错了，女侠饶命！看着那巨大的岩石脚掌当头踩下，王强终于崩溃了。扔掉手弩，转身就跑。想跑，刚才想杀我夺宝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饶命？我操控巨龟加速，虽然巨龟跑得不快，但它的体积太大了，一步顶人类10步。就在王强即将跑出公园范围时，巨龟的一只脚掌狠狠跺在了他身侧的地面上，巨大的冲击力直接震得地面皲裂。王强一个站立不稳，摔进了旁边干涸且滚烫的人工湖坑底，惨叫声从坑底传来。他虽然没被踩死，但摔断了腿，在滚烫的淤泥里挣扎，显然是活不成了。我停下巨龟，没有继续追击。在末世，杀人不需要亲自动手，恶劣的环境会补上最后一刀。我操控巨龟走到他掉落手弩的地方，确认周围没有其他人后，我快速离开安全屋，一把捞起地上的那把红色手弩和一袋箭矢，然后迅速缩回龟壳里，获得1级武器猎人手弩，附带属性破甲，加上之前的消防服，我现在手里有2把1级武器了，只要再凑齐1把，就能开启武器合成台。我坐在石室里，听着外面渐渐微弱的惨叫声，心脏狂跳，但更多的是一种难以言喻的爽感。这就是掌握资源和信息差的力量。小豆，
汇报当前安全屋状态。岩甲巨龟剩余保湿度5%，即将进入休眠。宿主已集齐3座1级安全屋，是否重新开启合成程序，预计耗时10分钟。警告：合成期间，安全屋将强制解除防御模式，请宿主务必保护好自身安全。什么？强制解除防御？我脸色一变。也就是说，在这10分钟里，我将失去龟壳的保护，赤裸裸地暴露在所有人的视野中。而就在这时，电子地图的边缘，几个红点正以极快的速度朝着公园方向冲来。该死！看着倒计时开始跳动，我低骂一声，没有任何犹豫，立刻抱着消防斧和手弩冲出了正在发光的石室。系统说的解除防御模式不仅仅是防御力下降，此刻的岩甲巨龟浑身散发着柔和却显眼的白光，在漆黑的公园里简直就是个巨大的灯塔，待在里面就是活靶子。被人堵在里面梦中捉鳖才是真的完了。我迅速滚进离假山10几米远的一处干枯灌木丛后，这里的地面依旧滚烫，虽然隔着鞋底，脚板依然传来灼烧感，但我一动不敢动，将呼吸压到最低，手中的猎人手弩死死对准了假山的入口方向。只有10分钟，只要撑过这10分钟，就是我的主场。快，光就在前面，这动静肯定是有重宝出事，或者是那个高级安全屋。杂乱的脚步声伴随着贪婪的喘息声迅速逼近。电子地图上显示来了3个人，但从脚步声听，只有2个人冲在最前面，还有一个红点在后面鬼鬼祟祟的徘徊，估计是想黄雀在后。很快，2道人影冲破了黑暗，出现在假山前，是2个穿着工装的男人，手里拿着生锈的铁棍，另一个手里竟然是一把西瓜刀。我操，这么大的乌龟还在发光！拿西瓜刀的男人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，发财了，这肯定是高级货！别废话，趁着没人，赶紧占了！拿铁棍的男人更急，抬脚就要往正在变形的石室里冲。我心头一紧，虽然正在合成中，但如果被别人闯进去，会不会打断合成，或者被判定为入侵导致我失去控制权？绝不能让他们碰我的安全屋！我深吸一口气，端平手弩，这是我第一次用弩。好在距离只有10几米，目标又那么大，嗖，箭矢破空而去。但因为紧张和不熟练，这一箭并没有射中那个冲锋男人的要害，而是扎在了他的大腿上。啊！拿铁棍的男人惨叫一声，摔倒在发光的龟壳旁，手里的铁棍当啷落地。谁在那？拿西瓜刀的同伴吓了一跳，反应极快地缩到了假山的一块石头后面，挥舞着刀子朝我藏身的方向乱吼：“出来！老子看见你了！”他根本没看见，他在炸我。我死死咬着嘴唇，手心全是汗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装填第2支弩箭。老二，别管我！有人阴我们！就在那个草丛里，地上的男人拔出腿上的剑，疼得满地打滚，却还在给同伴爆点。既然暴露了，就没必要躲了。我对着石头后面露出的半个肩膀又是一箭，这次射偏了，定在了石头上，溅起一串火星。那个拿西瓜刀的男人见我只有1个人，还是个女人，顿时恶向胆边生，臭娘们，敢偷袭，老子弄死你！他从石头后冲出来，举着刀朝我扑来，10米8米，我来不及装填第3支箭了，直接扔掉手弩，双手握紧了那把沉重的消防斧。体型差，力量差，正面硬刚我必输无疑，但我有脑子。就在男人冲到我面前2米，挥刀砍下的瞬间，我突然从包里掏出一瓶东西，但是之前还没来得及放进仓库的防狼喷雾，对着他的脸狠狠按了下去。高浓度的辣椒水在极热的空气中瞬间挥发，杀伤力比平时大了1倍不止。我的眼睛！男人惨叫着捂住脸，挥刀的动作瞬间变形，胡乱的在空中劈砍。趁你病，要你命！我侧身避开乱挥的刀锋，咬着牙，用尽全身力气抡起消防斧，狠狠砸在了他的膝盖侧面。咔嚓！男人栽倒在滚烫的地面上，哀嚎惨叫。我喘着粗气，死死握着斧头，不敢有丝毫放松。就在这时，身后的假山突然爆发出一阵耀眼的蓝光，原本的嗡鸣声变成了清脆的机械咬合声。合成完毕，恭喜宿主获得全服首个2级合成安全屋及第2期装甲车。光芒散去，原本的岩甲巨龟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辆造型极其霸道狂野的车。它大概有房车大小，通体呈现出岩石般的灰白色，外壳覆盖着厚厚的龟甲状装甲，车轮是巨大的履带，看起来能碾碎一切障碍。车顶上方，原本渔船的制冰机变成了一个类似排气孔的装置，正向外喷吐着肉眼可见的白色寒气。最离谱的是，这辆车的车头位置隐约还能看出几分乌龟的凶悍面相。这就是我的2级安全屋。我被眼前的景象震撼的愣了1秒。救命！地上那个断了腿的男人还在挣扎。看到这辆庞然大物，眼里全是恐惧，而远处那个一直没敢动手的黄雀，看到这一幕，吓得转身就跑，连头都不敢回。我没理会地上的2个废人，现在的气温虽然有所下降，但地面依然有40-50度，他们受了重伤，流了血，在这满是细菌和高温的末世，活不过今晚。我快步走到车门前，手掌刚触碰到冰凉的车门，车门便自动弹开。一股冷冽的空调风扑面而来，瞬间吹散了我一身的燥热和血腥气。钻进车内，车门重重关上，将所有的惨叫和热浪隔绝在外。车内空间比之前的地窖宽敞了太多，大概有15平米。驾驶座是全真皮的气囊座椅，中控台是一块巨大的液晶屏，显示着车辆的各项数据及第2期装甲车 LV2。防御外壳可抵御普通枪械及小型爆炸冲击，耐高温300摄氏度，能源生物能与太阳能混合驱动，当前保持度满，功能水陆2栖通行自动制冰，每小时5000克。全地形雷达扫描，特殊属性冰霜光环，车身周围3米范围内温度强制降低20摄氏度。我瘫坐在驾驶座上，看着这豪华的配置，一直紧绷的神经终于松懈下来。
忍不住笑出了声。有了这个大家伙，这该死的极热末世，我才算是真正站稳了脚跟。小豆，我摸着方向盘，眼神逐渐变得锐利，开启雷达扫描，规划路线。既然有了车，那就别怪我把这座城市的物资都搬空了。有了极地2期装甲车，这座正在融化的城市对我来说，从地狱变成了狩猎场。车内的恒温系统维持在舒适的24度。我一边喝着冰镇可乐，一边看着中控屏上的全地形雷达，红点在地图上闪烁，每一个红点代表一个拥有安全屋的幸存者，也代表着潜在的威胁或资源。现在是灾难发生的第5天，外面的气温已经突破了78度。柏油路彻底变成了流淌的黑色河流，普通建筑的玻璃纷纷爆裂，躲在阴凉处的无安全屋幸存者已经十不存一。那些幸存下来的人，为了生存，已经退化成了最原始的野兽。我的目标很明确，寻找第3把1级武器，只有凑齐3把武器，才能开启武器合成台，那是通往顶层玩家的门票。雷达显示，在距离我2公里的一处大型商场地下车库，聚集了密密麻麻的红点。那个位置，如果我没记错，正是之前公司群里那个王总和俊峰所在的地方。那个拥有图书馆安全屋的杰利似乎也在那边，但他那种玻璃房子在极热下根本存活不了，估计早就被迫投靠了别人。这就很有意思了。我操控着装甲车朝着商场驶去，10分钟后，我到达了商场附近。透过装甲车的潜望镜，我看到了令人震惊的一幕：曾经繁华的商场入口已经被各种废弃汽车和建筑垃圾堵死，只留出一个狭窄的通道，而在通道2侧竟然挂着几具干尸，那是被剥光了衣服活活晒死的人。这是一种警告，也是一种威慑。小豆，开启扩音收听模式。车内的音响里立刻传来了外面的声音：求求你们，给我一口水吧，我愿意干任何事。滚！王总说了，没有贡品就不准进地下车库，把你手里那根撬棍交出来。商场地下车库的入口，几个光着膀子、皮肤晒得黝黑脱皮的男人正拿着磨尖的钢管和消防斧，驱赶着几个想要进去避暑的幸存者。这里已经形成了一个小型的独裁避难所。我冷笑一声，没有急着冲进去，而是将装甲车停在了一处阴影里，开启了冰霜光环。车身周围3米内的温度瞬间骤降20度，在这极热的地狱里，这股冷气就像是沙漠里的清泉，瞬间吸引了门口那几个守卫的注意。卧槽，好凉快，哪来的冷风？那是什么东西？我按下了车上的扩音器，声音经过处理，变得冰冷而机械，让王德发滚出来。王德发就是那个傻缺王总。守卫脸色一变，领头的一个壮汉握紧了手里的自制长矛，贪婪地盯着我的车。你敢直呼我们会长名字？别以为有辆怪车就了不起，这车看起来不错，正好给我们王总当座驾。兄弟们，围住他，把车门撬开。他话音未落，10几个人呼啦一下围了上来，手里的钢管砍刀噼里啪啦地敲击在装甲车的龟壳外甲上。这种程度的攻击，连给我的车挠痒痒都不够，不知死活。我猛地一脚油门，同时拉下了控制杆，装甲车直接撞向了那个领头的壮汉。壮汉甚至来不及躲避，就被车头的撞角顶飞出去，摔在滚烫的沥青地上。还没等他爬起来，履带卷起的滚烫石子就将他淹没。剩下的守卫吓得魂飞魄散，连滚带爬的向车库深处逃窜。怪物，这是怪物车！我没有理会他们的惨叫，直接撞开了入口的障碍物，冲进了地下车库。车库里的景象更是人间地狱，几百号人挤在闷热的空间里，空气中弥漫着汗臭味和腐烂的味道。只有最深处的一块区域用帆布围了起来，里面传出发电机的轰鸣声和冷气。我的闯入引起了巨大的骚动，车灯刺破黑暗，照亮了那个贵族区。只见那个熟悉的大腹便便的王总正坐在一张真皮沙发上，手里拿着一瓶冰啤酒，震惊地看着我的车。他旁边站着的正是那个舔狗俊峰，手里竟然拿着一把红色的消防斧，和我手里那把一模一样。第3把1级武器找到了。洛洛，王总认出了扩音器里我的声音，随即脸上露出了狂喜，哈哈哈，真是天助我也。洛洛，没想到你竟然搞到了这么好的安全屋，快把车献给我，之前的旷工我就不计较了，我封你做副会长。俊峰，去把那女人拖下来。王总颐指气使的挥手。俊峰犹豫了一下，但还是提着斧头走了过来，眼神凶狠落落。别怪我，王总这边有这么多人，你一个人斗不过的，乖乖把车交出来。这世道女人也就是个资源，人多。我看着雷达扫描的结果，确实周围围上来几十号拿着各种凶器的男人，他们眼红我的车，更眼红车里透出来的冷气，但在这绝对的力量面前，数量毫无意义。我冷冷一笑，按下了中控台上的一个蓝色按钮，液弹喷射，这是装甲车自带的防御技能。一股白色的洪流从车头下方的喷口狂涌而出，瞬间覆盖了前方10米的扇形区域。极低温的液弹遇到高温空气，瞬间气化膨胀，形成了一道白色的死亡迷雾。俊峰首当其冲，连惨叫都只发出了一半，整个人瞬间被冻僵，保持着举起斧头的姿势，眉毛和头发上结满了白霜，身体僵硬地倒在地上。周围那些原本想冲上来的人群，被这恐怖的景象吓得尖叫四散，互相踩踏。妖术，这是妖术！王总手里的啤酒瓶吓得掉在地上，摔得粉碎。我打开车顶的天窗，整个人从驾驶位站起，手里端着那把红色的猎人手弩，居高临下地看着他。在这个游戏里，没有老板，只有猎人和猎物。一箭穿心，弩箭带着巨大的动能，直接钉穿了王总的喉咙，将他死死钉在了身后的真皮沙发上。他瞪大了眼睛，双手捂着脖子，发出呵呵的声音，难以置信地看着我，最终瘫软下去。整个地下车库一片死寂。我跳下车，走到已经被冻得半死的俊峰身边，一脚踢开他僵硬的手指，捡起了那把掉落的消防斧。第3把武器集齐。周围几百号幸存者看着我，
眼神中充满了恐惧，也有渴望。这辆车，还有这里的物资，有人蠢蠢欲动，似乎觉得我离开了车就是机会。我冷冷地扫视全场，将手中的2把消防斧相互摩擦，发出刺耳的金属润鸣声。想死的可以上来试试。在那具被冻僵的尸体和王总惨死的威慑下，没有人敢动。我没有理会这些人，也没有圣母心泛滥去救济他们。在末世秩序崩塌后，就一群饿狼只会让自己被吃的渣都不剩。我收起战利品，转身回到车上。小豆，锁定紫色图纸，开启武器合成台。随着3把1级武器被投入系统空间，那张紫色的卷轴化作一道流光。检测到3把1级武器正在融合，合成成功。恭喜宿主获得全服手把2级成长型武器凛冬之怒重型链锯剑，紫色史诗品质。一把造型夸张的重型兵器出现在我的手中，那是一把接近2米长的巨剑，剑身由不知名的蓝色合金打造，边缘是锋利的链锯齿刃，剑柄处镶嵌着一颗散发着森森寒气的核心。随着我握住剑柄，核心亮起，链锯开始无声的高速旋转，周围的空气瞬间凝结出冰花。这把剑不仅能像热刀切黄油一样切开岩石和钢铁，自带的冰冻属性还能在接触瞬间冻结敌人的伤口，造成可怕的坏死伤害。在这极热的末世，这就是收割生命的死神镰刀。我看了一眼身后混乱的地下车库，王总死后，这里即将迎来新一轮的洗牌和厮杀，但那已经与我无关了。我踩下油门，装甲车碾过王总的尸体，朝着出口驶去。下一个目标，我看着地图上显示的一处未被探索的蓝色区域，是时候去看看这个世界的尽头了。第7天，这是系统公告中高温耀斑灾难的最后一天，也是决定人类命运的终极时刻。地表温度已经突破了85度，但只有我这辆经过特殊改装的极地2栖装甲车可以自由在路面上行驶。我把车停在城市边缘的一座废弃水库大坝上，这里视野开阔，能俯瞰整座死城，也能第一时间感受到风向的变化。这一周里，我见证了文明的崩塌，也完成了自我的蜕变。下午5点，系统那冰冷的电子音突然变得急促，响彻全球警报，太阳耀斑即将爆发最后一次能量潮汐，本次潮汐将重塑地磁场，请所有幸存者立即进入深度防御状态，倒计时10秒。天空中那个原本白得刺眼的太阳，突然变成了一种诡异的暗红色。紧接着，一道肉眼可见的红色冲击波从天际席卷而来，开启最高防御模式。我大吼一声，按下了中控台上那个红色的紧急按钮。装甲车外层的岩石装甲瞬间闭合，车身两侧伸出4根巨大的液压锚杆，深深地扎入大坝的混凝土中，将车身死死固定。同时，车顶的制冷机功率全开，一层厚厚的冰壳瞬间覆盖了车身，形成了一个巨大的冰茧。下一秒，红色的热浪吞没了世界。警告：外部温度突破100摄氏度、120摄氏度、150摄氏度。车身剧烈震动，我死死抓着扶手，看着屏幕上一片赤红的监控画面，汗水打湿了衣背。只要撑过这一次，一切就结束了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外面的轰鸣声突然消失了，紧接着那个一直冰冷无情的系统电子音，语气竟然发生了一丝微妙的变化，变得柔和庄严。能量潮汐已通过地磁场重塑完成，大气层自我修复程序启动。恭喜诸位幸存者，你们通过了文明重启的最终试炼。末日游戏正式下线，地球环境将在1小时内回溯至最佳宜居状态。所有幸存者绑定的安全屋将永久具现化，成为你们在新世界的合法领地。祝各位在新世界生活愉快。随着声音落下，我惊讶地发现中控屏上的温度计数值正在疯狂跳水，100度、80度、50度、30度、24度。我颤抖着手按下了车门开启键，厚重的装甲门缓缓打开。预想中的热浪并没有袭来，取而代之的是一股带着泥土芬芳的湿润凉爽的微风。我跳下车，摘掉护目镜，难以置信地看着眼前的一切。原本漆黑流淌的柏油路已经冷却凝固，焦黑枯黄的树木竟然奇迹般地抽出了嫩绿的新芽。干涸的水库底部，清澈的地下水正在汩汩涌出。天空不再是刺眼的惨白或恐怖的暗红，而是久违的澄澈的蔚蓝色。几朵白云悠闲地飘过，夕阳将天边染成了温柔的橘红色。结束了，真的结束了。我深吸了一口凉爽的空气，眼眶微热。正在结算最终奖励，幸存者洛洛作为全服首个合成2级安全屋、首个集齐3把武器综合评分 SSS 级的玩家，您将获得终极奖励伊甸园之种。一道金光闪过，我的手中多了一颗散发着柔和光芒的金色种子。伊甸园之种使用后，可将您的安全屋领地范围扩大至方圆10公里，并自动净化领地内的土壤与水源，使作物生长速度提升1000%，且4季恒温。我看着手中的种子，又看了看身后那辆霸气的极地2栖装甲车，忍不住笑出了声。有了这个，我不仅仅是活下来，我将是这片废土上最富有的领主。半年后，原本荒芜的水库大坝，如今已经变成了一座郁郁葱葱的庄园。清澈的水库里鱼儿成群，岸边的田地里，金黄的麦浪随风起伏。那辆曾经陪伴我征战的装甲车，现在停在庄园的最高处，经过改造后，成为了我的核心控制室。而在庄园的外围，高耸的冰墙和那把插在门口，时刻散发着寒气的凛冬之怒重型链锯剑，震慑着所有试图靠近的宵小之徒。当然，现在也没多少人敢来找麻烦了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这里住着一位冰霜女王。
他手里不仅有吃不完的粮食，还有能把人瞬间冻成冰雕的神器。偶尔我会看到曾经的公司群里，那些幸存下来的同事们在新建的新世界互助群里发消息，今天去废墟里挖到了2包方便面，太幸运了。听说城南那边有人种出了土豆，不知道能不能去换点。我笑了笑，关掉了手机。夕阳西下，我坐在装甲车的车顶，手里拿着一杯加了冰块的鲜榨橙汁，看着远处正在田里劳作的几个机器人，那是用之前的宝箱零件合成的助手。微风拂过脸颊，凉爽惬意。我举起杯子，对着那轮温柔的夕阳轻轻碰了一下。静默室，静心声。